好，我们首先来看到哈，在今天呢，就是蔡英文总统啊，元旦的升旗，而且演说接受了问题，做了表态。然后昨天晚上跨年，这个拿刀假消息哦，很严重哦，它是原子笔而已哦。还有日本 7.6 的强震，惊爆1月1号，惊爆1月1号呢，我们首先来跟大家讲，其实哈，在今天的事件当中，我个人认为最大的一个突破是蔡英文总统的演说，然后再来你看到副手的这个辩论当中，就可以看得到赵少康捉襟见肘，所以赵少康就说，我承认嘛，中华民国宪法就很荒谬嘛，就是很荒谬他说的。然后我们来看到第一个回应习近平，统一必然指九二共识啊，是吃台湾的一个风险，他说有所谓的三位一体。第二个副手辩论的时候，赵少康当场辞中广，但是他有九成以上的股份。第三个三个民调以及高雄台中的惊魂。那我先跟大家讲哈，这个时间点哦，今天早上6:27升旗，英赖在这里，蒋万安有趣，小英8:30记者会，侯友宜是7:00升旗，在国民党的中央党部。那我先跟大家讲，今天总统府6:27呢，元旦升旗啊，英赖、陈建仁、蒋万安出席，都在这当中哈。我突然想到有一天那个柯文哲说你让我吹冷风，好，今天没有人说吹冷风了哈。那我们来看到8:30的时候，小英在这个升旗之后呢，唱了国歌之后呢，他就发表任内最后的新年谈话，3342个字，46次台湾，3次中华民国。我跟大家解释出来哈，我跟大家说，他在这个演说当中有三个重大的表态，哪三个重大的表态？第一个表态，他说中华民国宪法加上九二共识就是风险。为什么这样讲？因为大家这几天包括了辩论啊，总统啊，赖清德、侯友宜在吵说什么是风险。我跟大家讲，因为侯友宜说中华民国宪法是护国神山，所以赖清德说你如果把中华民国宪法当护国神山，这是一个风险，然后国民党就炸锅了。那炸锅以后大家也好，因为过去除了我修过宪法，我在大学念过宪法，其他人谁要念宪法？那宪法那么厚，对不对？大家都觉得那是古早民国35年从大陆搬过来的，你真正能用的只有增修条文嘛。但是你可以看到，在这里既然讲清楚，这个很重要，就是这一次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，你要这一票投下去很重要，不只是总统，也包括了国会哦，立法委员哦，你知道吗？国民党的论述就是九二共识，再加上宪法。而且是宪法一中，马英九就说宪法一中就一个中国，然后在这里呢，按照宪法，我终究 eventually 终究台湾跟中国是要统一的。我顿时就觉得，现在谁要跟你统一啊？我不觉得我台湾能够把你中国吃下去，但我也不想你吃我啊。所以你先要想清楚，国民党的论述就是中华民国宪法一个中国，然后九二共识。九二共识呢，它的一个中国到底是中华民国、中华人民共和国？他不想去深究。可是习近平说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。那你可以看到蔡英文就说中华民国宪法不是风险，但是你跟九二共识连接在一起就是风险。那为什么这样讲？因为他说习近平定义一个中国的九二共识，实践一国两制的台湾方案。这个我刚刚讲了，就是在5年之前2019年的1月2号告台湾同胞书40周年习近平说的。然后小英也说他第一次提到所谓的三位一体，他就直接讲说九二共识、一中原则、一国两制就是三位一体的对台方案。然后呢，中国方面就是以接受九二共识作为起点。我看到这个我就觉得蛮可怕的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国民党现在承认九二共识，承认一中原则，他只是说我没有承认一国两制。三个里面你承认了两个，你还嫌少吗？那你到时候投下去，如果现在他们说国民党会过半，或者是说民进党绝对不会过半，我跟你讲，到时候重点也不是说会爬树会喝酒的韩国瑜当院长这么简单。你到时候所有的立法都是要回到当时福茂祸茂，都要回去完全走回到跟中国在一起的路线，然后我们就会开始变香港人一样，开始往那条康庄小道去走。